我现在想问一下，现在小孩子情况怎么样了呀？哦，现在小孩子好了呀，就是嗯，昨天还听他咳了2次，今天就没听他咳了。现在晚上也不咳了是吧？感觉他已经好了。这个小孩子是因为感冒过来就诊的，他出现的主要情况就是晚上咳嗽，然后有一点点流清鼻涕。其实这个小朋友主要是因为受寒了，吹到冷风或者是晚上没有盖好被子所形成的受寒。我们简单来分析一下这个小孩子的舌苔。首先我们来看这个小朋友的舌质，这个小朋友的舌质是比较淡的，然后舌尖也没那么红，可以判断为它是一个受寒所引起来的。舌质淡说明是受寒，然后舌尖不红说明他的火气还没冲上来，所以整体还是一个受寒所引起来的。它整个的舌苔中部和根部是比较厚腻的，这种情况这小孩子平时就有宿食，就是有积食在体内没有消化掉，我们中医里面就称为腹泻。所以脾胃健康的小孩子呢，他平常感冒的话就很快可以痊愈，而脾胃不好有腹泻在体内的小朋友，他感冒就会反反复复迁延，他的咳嗽就难以治愈，因为他腹泻没有去掉。所以这个小朋友我们治疗起来就是分2步走，第一个要把表寒给去掉，把肺里面的寒气和在表的寒气通过脾表发散出去，微微出汗把它发散掉。而在体内的腹饮的话，我们要通过健脾消食的思路，把那个腹泻给化掉，